这个台南市长民进党的初选开始强了，有要参选的2位立委陈定辉甲林俊宪，拢选伫个同一天来公布着竞选歌曲。献予你，顾未来，予台南上好、上幸福的所在。 民进党立委林俊宪找金曲歌王谢明佑替打造竞选歌曲。他是第一次为政治人物、为候选人量身定做来写歌曲。他那时候赖总统选他的那首《路》啦，我大概也造成了轰动。 那这条民进党支持者拢正熟的路，2024词曲嘛是谢明佑做的，和当时总统赖清德的竞选团队改编，加做自集气势的经典曲。那同款要选台南市长的民进党立委陈定辉，嘛伫咧同日公布竞选歌曲。春天的风轻轻啊吹，吹过咱台南每一片土地。亲身献唱2个人空中咧输赢。 不过对手的阵营特别点出甲赖清德的连结，陈定辉嘛唔输阵。我想人民就是我的秘密武器，我们是民调，全民调，人民的力量就是支持的力量。不过最近陈定辉要求经济部袂当核准乌山头水库的供电执照，敢若引起党内反对。这一次丹纳斯台风乌山头水库的光电板没有造成严重的状况。 可是他们担心下一次呢？陈委员他站出来了，本来是一件好事，可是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人去打压他？你又不敢勇敢的跟民意站在这里，依旧站在民意的对立面，那当然最后你就会变成可歌可泣的那个弃子。看民进党台南市长初选的阵会，国民党立委谢龙介是徛关山看马小踢。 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